确认。旅客夏季入境缴交健康声明卡，但确诊95例的20多岁女性去巴厘岛玩7天，却在入境4天后才就医，6天后确诊，被质疑有没有确实填写健康声明卡。疫情指挥中心表示，还要再确认。全台诊所国，不少人抢在这2天回台。医院第一线检疫站人员坦言，身心压力真的很大。我个人是觉得有点心灰意冷啊，因为我们真的很认真，在这个防疫的工作啊，可是还是需要大家的配合啦。全身穿上隔离衣，法帽手套包紧紧。医护人员po文强调，有欧里长说不知道做错什么，但他只想说他也不知道他做错什么，要穿成这样在门口站岗，天气再热一点，里面制服可能湿整件，上厕所要脱掉2层手套，加上法帽、口罩挤压，全脸超浮肿。大概病人都会讲，他有出境会告诉你哪里回来，然后他旅游史，但是刷卡的时候会看到他健保注意他从哪有，但是10个有1个他就是没讲，我们刷了才知道，所以不一定每个病人都会讲得很清楚。第一线不只怕病患隐匿旅游史，也有护理人员po照说他的手都快烂了。大家都很努力在防疫，有人过劳，有人也倒了，但总是会有老鼠屎。执意要出国的能不能直接谢谢光临，慢走不送，再也不要回来？呼吁民众不要成为防疫破口。30万真人陈佑荣台北报道。